刚开始还没怎么样。这只反而不会叫哈、没有啊，它偶尔，它现在觉得你怪，它就是这样。你有没有那个，比如说这种状况有没有？它有一点胆小哦。它很胆小，但是你叫它名字的时候，它就知道你是。它乐乐是吧？七七啊。对。七七啊。七七乖哦，叫七。阿奇啊。然后比较紧张哦。对。正常，因为它。好，那现在。这只狗哦，其实还蛮乖的啦，但是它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你常这个我，因为我跟它相处一段时间嘛，你去摸它头的时候哦，它就一直乱动啊，然后会去要去咬你的手，也不是真的咬，它就是一直玩啊，就是很顽皮在那边动啊，你要给它耳朵哦，就是。去美容的时候说有一点发炎，所以要给他点药啊，来一直乱动你没办法点啊、哦、所以你看 我开始看他我怎么矫正他、哦、好，他现在停在这边、哦、我告诉他不要动，等哦，我先摸摸他，以前一摸他嘴巴就 要过来跟你闹、哦、等哦等，你乱动，我怎么点呢、啊？啊，这种长耳狗哦，它以前主人没有带它去外面跑哦，耳朵通风不够。先不要甩，你甩下去，我身上都是你的那个。他比较不会嘴巴来跟你咬了哦，头没有乱动哦 ，OK， 好，就是这个是训练过后的，不是他本来不是这样子啊。那我前面为什么没有给他训练？就是我要尽量让他多跑多运动，然后跟我亲和。我现在慢慢都会增加一些那个静止的动作，比如说他喜欢乱叫。他以前叫绑着哦，我在跟别的狗玩的时候，他在那边乱叫，叫得很大声啊。我带到那个训犬教室啊，大家那些训犬师或者是工作人员都知道他会乱叫，他现在比较不会哦。他怎么会不会？他知道不能乱叫啊，乱叫就会被我纠正啊，就是这样而已啊，道理那么简单。但是呢？很多人说啊，我他乱叫什么的哦，乱动哦，你就丢一根骨头给他在那边啃哦。但是这个方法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说有时候有的狗他就不吃骨头了，那、啊、你丢那个零食，他吃完以后又开始叫。最根本，他要知道我现在叫你不要叫，他可以叫哦，就是我叫你停的时候你要停。这是我们训练的目的 ，OK。